弹奏刮奏的时候有没有出现？哎呀，老师，太疼了，这个刮不了一点儿。哎，我宁愿弹音阶啪啪啪啪上去，我都不愿意弹刮奏，为啥？疼。把大象关冰箱一共分几步？分3步啊，分享给大家3步啊，看是否能够帮助大家我们的刮奏没那么疼。想弹好刮奏的话呢，第一步呢，要把我们的这个手指和手背啊这一块儿，我们要注意到它的一个方式，像一把刀一样，不要太软了，太软它肯定痛啊。为什么有很多人觉得刮奏，哎呦，老师太疼了，刮不了一点儿，太疼了？为什么会疼？疼是疼在痛在哪儿？痛在了我们可能用到了这个刮到的这个肉的地方，就是指甲和这个皮肤衔接这块儿，或者是刮到了皮肤这儿才会觉得痛。所以为什么要感觉到说我们像把刀一样，就是尽量的用指甲的位置去刮，不会那么痛。第二是什么呢？准备好刀，我们要感觉到这个手背啊和我们的键盘大概呈45度角，不要这样直着去刮啊，这样刮不动，也不要躺着去刮呢，会很痛。所以大概是45度角的位置这样去刮。第3步要用到一个力气去刮，不要感觉到卡在那儿了啊，那很不顺的，而且也刮不起来了，这个刮奏的形式这个效果也没了。所以说感觉到准备好3步啊，一把刀45度就过去了。所以说我们的左手其实也刮奏会出现这种很好的效果。刮奏弹好的话，或者是在不痛的一个情况下能够刮，它会让我们的这个音响效果出现另外一种效果了，特别棒啊！所以大家可以尝试去练起来。下行的话呢，可以用1、2指，我个人建议是1、2指啊，这样一下子下来，大部分偏靠这个大指这个指甲，也不会很痛，黑键一样。黑键会有点痛，这样去刮的话，它还是会有点痛的啊！大家量力而行，别说老师我刮出泡了。我这个刮我也出泡了，所以说白键的话啊，推荐大家可以这样去刮起来，好吗？你学会了吗？